汗流浃背了吧，小丑子吧？我们来看一下小丑啊！真的，我知道他一直在针对着我，但是没想到他竟然被我欺负成这样，我感觉到他整局都已经紧张的不行呐、啊！哎呀，被我们从开局我知道他就感觉是针对我，所以的话，我们选择摸这个点位是非常的好。然后来看一下他想套路，但是实际上反而被我套路，哇，那种感觉真的太爽了，丢人格啊！太有意思了，真好玩。你完了呀，都盖掉了，屁颠跑了，这不有病吗？小子，你看，哈哈哈哈，哎呦啊，你看又像个呆瓜，他马上又来找我了，他去闪我了，看哈。那一眼，你没有拒绝我。来得及，你又完了。大家很好奇，怎么还能这修机的？我靠！大哥呀，大哥呀，别博弈了呀，汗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，汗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，哈哈，汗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，汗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，汗流浃背了，汗流浃背了吧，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，哈哈，叫你想杀我教授啊，我告诉你，我做好充足准备了，盯着我杀是吧，我还修机的，我告诉你，我还修了几次机，你知道，哎，Let me 摸摸。嗨，嗨，汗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？汗流浃背了。又闪现预判掉了吧？汗流浃背了吧，小老弟？哎呀，好生气呀！我操！哎呀，我是大菜狗啊，靠，这个名字。